在部队还习惯吗？一切都习惯。嗯，就是这么些天了还没有。还没穿上军装是不是？嗯嗯，这个责任应该由蒋介石来负。他一边逼着我们跑路，我们还要一边按军力建制组建野战部队，把后勤部门忙坏了，还是来不及住。不要急，你的军装包在我身上了，我说话算数。是。说话算数？当然了，难道还要拉钩不成？嗯，那就不用了，我信你的话。首长，首长，咱们什么时候打萃取呀？来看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。没问题，你看武器都擦得锃明瓦亮，手榴弹也都备得足足的。这就是你们连的武器？对，全部家的都在这儿呢。嗯，太差了，吴旅长给他们装备一下嘛。哎，团里啊给他们连掉了两挺机枪。哎，可人家不要嘛。首长，人活脸树活皮嘛，要了人家的东西伤了自己的志气，我们都是无耻的汉子，没有从敌人手里夺嘛。啊，这小子经常说当舅子要像当舅子的样，当兵的要像当兵的样。旅长，你跟首长说这些干啥？你这个连长啊，你说的对，志气比什么东西都可贵。你是第一名啊，不过你这个还可以挖深一点啊。来，同志们，不要小看这把钢锹啊，在一马平川的平原打仗，敌人的炮火很凶啊，啊，就靠这把小钢锹迅速地挖好掩体，敌人的炮火就伤不到你，所以小钢锹就是我们的生命，也就是胜利的保障。嗯，你这个挖得不错啊，你这个差一点。哎，你这个挖得不错嘛，啊，还可以再挖深一点。你挖一个掩体要好多时间呢？包处长，没试过。可以试一试嘛。来，我们大家试一遍好不好啊？好，好，好，试试，试试，进来。预备，开始。加油，快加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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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，快点。司令员，别看了，咱们走吧。哎，司令员，这里太危险，咱们回去吧。不要担心，这里最安全啊，大家想一想。我们在敌人跟前，他们的炮火打近了就伤了他们自己啊，要是打远了呢不就飞过去了，是不是啊？你是个老战士，你说说刚才打的是什么炮弹，多大口径？口径？听声音口径不小。哦，呵呵，不小是多大呀？啊，报告首长，不清楚，不知道。你是老战士，应该会判断敌情嘛，啊，刚才这一炮
弹道弯曲是106式的榴弹炮，距我们所处的位置大概有30华里啊。梁参谋，你说对吗？对，是敌人从南边河套里打来的，口径105毫米，有效射程20公里。哎呀，我黑白行，真扯！你说的这些参谋长就是。同志们，还是真是不一样。这是国民党最近向美国要来的，是送上门的肥肉。你们说，我们要不要把它夺回来啊？夺回去！夺回去！夺回去！向前跑！把夺回去！给你。嗯，好。吴旅长，这钱你就收下吧。翠菊是从我们手里丢掉的，这回拼了命也要把它夺回来。如果我战死在翠菊，这300块钱就是我的最后一次党费。吴旅长，这钱你就收下吧。王营长，好样的，这钱我收下了。吴旅长，这衣服还没上身呢，这是家里给俺准备结婚穿的。假如我死在萃取战场上，就把这衣裳讲给杀敌立功的同志们吧。新的，旅长，还没下过水呢。要是真那样了，家里的事儿有你嫂子。吴旅长，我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这支笔是我最心爱的，我刚刚用它写完火线入党申请书，够不够党员战场上见吧。万一我光荣了，别忘了讨论我的入党申请。好，放心吧。吴旅长，吴旅长，这我要你去一下，他在村西街等你。好，我马上就来。我让你快一点。吴大明，听说你的战前动员工作搞得热火朝天，很不错嘛。哎，马马虎虎吧。哎，我们共收到了请战书、结亲书，哎，200多份，哎，入党申请书43份，同志们个个表现出，哎，敢打敢拼，那个，视死如归的精神，视死夺回萃取。许多苦大仇深的人呐，给了血书，有的交了存的津贴费，有的把自己心爱的东西都拿出来了。你这个吴大明，
又是乱弹琴。啊？我们要讨论一个问题，我们打仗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究竟是为了死，还是为了活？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就要打萃取了。差不多每个连都写了请战书、决心书，有不少同志还写了火线的入党申请书，这些我都看了。有的同志把自己积累的津贴费交给组织作为最后的党费，有的同志把自己心爱的东西也交出来，表示他们牺牲后把这些东西作为奖品奖给杀敌立功的英雄。同志们，对你们这种勇敢精神、牺牲精神，我代表六四零院和军区党委向大家表示衷心的感谢。但是大家冷静地想一下，我们打仗的目的是什么？是为了死，还是为了活？我和司令员讲过多少次，是为了活，是为了劳苦大众更好的生活，也是为了我们自己能更好的活下去。当然了，作为革命军人，我们在争取胜利的时候，我们不能怕死。就像大家决心书上写的那样，哪怕只剩下一人一枪，我们也要拼到底。我们的战斗格言是：不跟别人格斗，算不上优秀的部队；不能强敌制胜，是无能的指挥员。可是在我们的指导思想上必须树立一个坚强的信念，我们要的是胜利，不是死，死是留给敌人的。为了胜利，就要增强我们的战斗力。什么是战斗力呢？战斗力光靠勇敢是不够的，还要靠技术、靠智慧、靠记录。大家说是不是啊？是。王克明到了没有啊？到。你拿300元钱攒了多少年呢？报告首长，攒了5年。应该烧回家嘛。这300元钱可以买一头很好的耕牛，是一挂不错的大车，给你父母解决大问题了。你是一个云长，我不要你这300块钱，要的是你能统帅一名人去打上10次、20次、30次的胜仗，并能保存这一名人。是。王克明同志，请你把钱拿回去吧。杨栓柱。哟，听说你有了对象。参军前，大点声，大点声，大点声，去，干嘛什么？参军前，
在家里说了个媳妇儿，不是对象。我怕万一牺牲了坑了人家，就没敢结婚。把你上交的新衣服拿回去，打完这仗马上回家结婚。是，经理。赵秀波到。你到前面来。是。听说你是个有文化的知识分子，会写快本诗。报告首长，念过几年书，写诗那是瞎写着玩的。哎，莫客气哟，你这一首就写得很不错嘛。来，你给大家念一念。念嘛。同志们莫困倦，我给大家说一段。当英雄当好汉，就要决心苦苦练，少流血就要多流汗。呱嘚呱嘚呱嘚呱呱嘚呱呱嘚呱。好不好啊？好。你看很受欢迎嘛。可是你怎么刚毕业上交了呢？这是你的武器，要用它写出更多的好诗，去鼓舞战士们奋勇杀敌。是。还有你那个小鬼常小喜，也是乱弹琴嘛，只知道杀敌报仇可不行，要多学文化，学习革命的道理。报告首长，我明白了。明白就好，聪明的小鬼。等打下崔渠，我还要吹响他，庆祝胜利呢。好，很好，坐下吧。同志们，现在的形势是山雨欲来风满楼，全面内战即将爆发。经过八年的艰苦抗战，人民胜利了，人人都希望把大炮打成泥头，让坦克改装成拖拉机下地耕田。但是战争与和平一样，绝不能是一厢情愿。蒋介石要把战争强加在我们头上，我们只有奉陪到底。保卫华北解放区！保卫华北解放区！蒋军必败！蒋军必败！我军必胜！我军必胜！四支球队仲将到中山、江门、连州等地循环作赛，争取其他站的冠军。广东骏达队作为啱啱升上甲级的队伍，能够战胜其他几。